楞严经里的25圆通，也就是25种修行法门。楞严经是大乘佛教经典，全名为大佛顶如来密因修正了义诸菩萨万行首楞严经，内容主要是在说明阿难尊者被摩登伽女诱惑后，开始找心慧解及修行的过程。其中提到慧解后需运用严谨有效的法门才能得成正道，因此再次祈请佛陀授以实修法门，故有25圣圆通章。文殊师利菩萨在拣选当中就这个这个拣选记就讲到，此方真教体清净在英文，欲取三摩提实以文中入。就是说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呢，耳根是最利的所以 有耳根来修行是最相应最容易，而且是最直接了当的一个法门所以这个文殊师利菩萨所以拣选这个耳根圆通反闻文字性就是往内听不往外去攀缘这个是文殊师利菩萨之所以赞叹耳根圆通章的一个原因就是我们娑婆世界耳根最利这是用这个圆根相应的法门来修行是最容易成就的。楞严经的内容除了有25圣圆通章，也涵盖说明4种清净明慧、50因摩的境界等，是在修行次第上说得非常圆满的一部经。高雄一心经社长期举办楞严经的研读班，欢迎有兴趣的居士大德前往参加。法界新闻蔡孟章、刘明明高雄采访报道。